浙江卫视这几年呢，可以说是平步青云。就拿其中一档节目《好声音》来说，从12年起，节目就年年高光，捧红了很多知名的歌唱演员。然而前段时间，因为那英退出导师行列的消息，让《好声音》舞台传出了很多不好的声音。毕竟是蝉联多季的元老，那英突然退出，的确让不少人呢忍不住猜测其中的原因。然而有传闻表示，似乎是那英受不了节目组的管控，所以选择退出了娱乐圈。毕竟此前就一直说《好声音》导师50万一转身的说法，也就是说，节目明面上是一个实现草根歌手梦想的舞台，实际上也是一个利滚利、有钱就让晋级的黑暗漩涡。也就是说，很多活到最后的歌手其实都是暗地里花了钱的。导师的每一次转身其实也都是安排好的，难怪毛不易、张碧晨、周深、姚贝娜这些实力派歌手最后都不能获得冠军，因为这其中有好几位都是那英淘汰的。那英呢，还因此被网友吐槽了好久。现在看起来，估计当初那英也是无奈之举啊，所以他选择离开好声音，可能就不是不想再被浙江卫视控制了吧，做一个不能有自己想法的提线木偶了吧。然而除了那英之外，另外一位导师陈奕迅也曾经无意之间爆过猛料。他在一档综艺节目上不小心说出，有一次自己听到一个歌手的歌声之后呢，一直在犹豫要不要转身，没想到最后一刻自己突然听到导演在他的耳返中极力让陈奕迅呢赶紧按下转身键。陈奕迅慌忙之下没来得及思考便转了身。由此可见，浙江卫视的选秀节目很有可能是真的有内幕。毕竟金星在娱乐圈从来不打诳语，他也不可能平白无故的去黑浙江卫视。其实除了内定的冠军和出道艺人之外，浙江卫视从高以翔事件再次抄袭中央，再到后来的照搬河南卫视，浙江卫视的幕后确实暴露了很多问题。虽然卫视的收视率的确在不断的提高，但是作为一方的电视台，还是希望能以正能量和有营养的方式输出内容，这样才能走得长远，不是？对此你怎么看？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